經過數千百年的分解、壓縮，慢慢形成的土。它形成泥炭土的速度非常非常的慢，一年只有1毫米，也就是說它要形成10公分的泥炭土呢，需要花上100年的时間。那其實提到椰纖土，很多網友第一個反應就是說它的鹽分會不會過高，買回來都還要再洗一遍，會比較麻煩。我們這些種植物的人啊，經常會聽到前輩會說植物的配土比例，培養土多少，泥炭土多少，顆粒比多少。那你有没有想過，這個肥肥軟軟，植物種下去就會發根的好東西，一包只要50塊、100塊，這一包東西到底是怎麼做成的呢？如果你翻過來仔細看它的成分表，裡面會有很清楚的比例標示，寫泥炭土。泥炭土呢，對植物來說就是一個非常好的保水保濕、發根的神器。但是你知道嗎？我們這樣持續開採泥炭土，對這個地球是一場持續發生的生態浩劫哦。我是喵，這個頻道是關於介紹多肉仙人掌的相關知識。如果你有種其他植物，這些知識都可以用到哦。我的固定出片時間是禮拜3晚上9點，偶爾會去訪一些園子啊，或是一些植物界的名人。喜歡的呢，歡迎按讚、熱推、訂閱哦。泥炭土是怎麼來的呢？它是由濕地植物的沼澤水草經過數千百年的分解、壓縮，慢慢形成的土。它形成泥炭土的速度非常非常的慢，一年只有1毫米，也就是說它要形成10公分的泥炭土呢，需要花上100年的時間。但是現在人類大量的去開採，短短的幾年就把這個累積幾千年的泥炭土挖得差不多了。它跟煤炭跟石油一樣是不可再生資源，而且现在地球的氣候變遷跟暖化，開採泥炭的時候呢，它會大量的釋放出二氧化碳跟甲烷，對地球來說就像是把這個炭庫突然炸開一樣。而泥炭濕地呢，它還有一個功能，就是維護當地特殊的生態平衡。我們一旦開採了，這個生態就再也回不去了。所以呢，在很多歐洲的國家已經立法禁止販售泥炭土了。而且我們種植物的人其實都知道，這個泥炭土用久了，長期澆水，它也會板結硬化，開始就不吸水了。那如果你不用這個泥炭土的話，你還有什麼東西可以取代呢？就是椰纖土。椰纖土呢，是近年很流行的一個介質，椰子裡面的汁可以喝，果肉可以吃，那剩下的這些殼跟一些渣渣殘渣呢，它就可以經過加工做成椰子纖維，也就是椰纖土。但是很多人就有疑問說，椰纖土它怎麼可能吸水呢？它的酸鹼值會不會影響到我們植物啊？以下我們拿泥炭土跟椰纖土的優勢來比對。大家應該都有買過全新的泥炭土回來吧？這個泥炭土買回來的時候，它如果是全乾燥的狀態，你在澆水的時候，它就會形成一個水珠掉不下去，它甚至會從旁邊的孔隙直接流出來。這是因為泥炭土本身是水草跟一些水苔的殘留、植物的殘體留下來的成分，它這些成分裡面含有蠟質，這個蠟質會跟水隔開，那你要等個一段時間才能讓這個土慢慢的把水吸收。但是如果說你的盆子太大的話呢，它是有可能会從盆邊吸下去，表土是濕的，可是其實中間的土是乾的。當然你用泡盆的話那就是例外了，因為泡盆的確是一個好方法。但是我們拿椰纖土来跟泥炭土來比較的話呢，椰纖水澆下去它是可以直接被吸收的。那有些人说没有啊，我買椰纖土啊，剛開始澆它一樣會浮起來啊。其實你可以比較看看，你手去搓一下這個椰纖土，它的水是可以馬上被吸收的，它不會像泥炭土一樣會需要吸收的時間會比較久。那它的透氣性跟穩定度呢，這個就很明顯了。你有時候去花市買那個1寸盆，就是20塊的那個小多肉植物，有時候會發現它的土其實都已經乾掉硬化，拿起來跟石頭一樣，在澆水的時候它就都不会吸收，它直接从盆子流出来。這就是板結。這個泥炭土啊，可能經過長期的澆水，在1年之後它就會變成這個狀況。可是如果你換成是椰纖土的話，它就不會板結的情形就降低了很多，甚至是不會板結。不過其實有些老闆是說，板結的特性對於一些需要度夏的植物其實是好事啊。但是泥炭有它絕對的優勢，就是它有非常好的抓肥力，它也可以锁住養分，
再慢慢的釋放到土裡面。而且泥炭土呈弱酸性，對大部分的植物來說，弱酸性是非常好的介質。但是大部分的仙人掌其實是偏鹼的啦，就是說就是原產地石灰的那種仙人掌除外，像是南非原生地的那些植物，大部分都是喜酸的。那椰秈土呢，大部分也都是呈現弱酸或是中性，对大部分喜酸的植物就比較没那麼理想。那你還是可以從其他的肥料或是混一些其他的介质來增加它土壤的弱酸度。那其實提到椰秈土，很多網友第一個反應就是說它鹽分會不會過高，買回來都還要再洗一遍，會比較麻煩。這個問題呢，其實我問過很多的園子老闆，他們有在用椰秈土、椰秈塊的老闆都會說，購買的時候你就問一下這個資材行，或是看一下它包裝上的成分有沒有寫說已經處理過，或是有沒有已經它的酸鹼度已經成為中性。這的確是有可能會買到沒有處理過的，因為椰子本身就是在沙地長出來的，它甚至有些是在海邊種，所以你在購買的時候要注意一下包裝，或是直接問老闆就 OK 了。但大部分的混合的泥炭土，因為它們本身就是用來種植物的，這些它們幾乎都是處理過的，除非說你是買椰塊啊，或是純椰塊，或是純椰秈的話，你就可注意一下包裝，這樣就好了。那如果說你是種一些喜酸的植物，你有種百合科啊，我是說多肉植物的百合科，還有一些光花植物，像是梔子花，還有一些網友會種藍莓，他們就是需要比較喜酸的那種介質土的話，怎麼辦呢？在這邊教大家一個網絡上找到很多人推薦的方法。第一個，你就是椰秈土，然後去買一些椰秈塊混進去。其實混椰秈塊的重點不是因為要增加它的酸度，而是因為它的體積夠大，它可以增加土壤的透气度，而且呢，它跟椰秈土一樣呈現弱酸性，它就不會再繼續提升土的鹼度。但是你在買的時候一定要注意說它是有處理過的哦。第二個呢，再混入堆肥化松树皮。堆肥化松树皮呢，它是呈現 pH 4到5之間的強酸，但不是到那種你想象的那種會融化的强酸，它就是植物可適應的那種強酸，它是可以降低椰秈土的酸度。而如果你買的是松树皮，那就完全不一樣咯。这個松树皮它通常是用來放在土表上做鋪面裝飾用的，它因為沒有經過發酵處理，它如果埋在土裡的話是非常傷根的。再來呢，你再混一些酸性的顆粒土，比如說我們這些種百合科的人很喜歡用一種叫做鹿藻土的顆粒土，最後再混一些緩釋肥，就是顆粒肥，來增加它的微量元素，這樣就 OK 咯。以下附圖整理，大家歡迎截圖。當然如果你是種觀葉的那種，或是喜酸的那種花類，你可以直接去資材行或是網絡上找這種幫你配好的土來種，這樣是最快的啦。說下來的話，大家應該會知道培養土跟泥炭土到底是差在哪了吧？其實呢，我在新手的時候買這個培養土啊，買這個泥炭土，常常會有一些疑慮。培養土也是土，泥炭土也是土，看起來長得都很像，一樣都可以拿來育苗，一樣都可以拿來種植物。當我們聽到一些前輩會說這個泥炭土跟顆粒土的比例是幾比幾的時候，那你會想說這個土到底是泥炭土還是培養土？其實答案都可以啦，只是你看完這篇之後，你就可以知道，其實我們不一定要用泥炭土，我們用椰秈土也是 OK 的。市售的培養土每一包的成分比率都不一樣，到底要怎麼挑呢？泥炭土、培養土、椰秈土這三種，我們到底要選哪一種？市面上包裝好的培養土主要分這三大類。第一類就是泥炭為基底的培養土，它的泥炭比例占了70%，非常的高。它裡面通常會混一些珍珠石和石灰，它非常的保水，它也很適合用來育苗，但是就是要注意它要疏水跟板結的問題。第二類的培養土就是它的泥炭土混合椰秈土，它市占比例大概是20到30之間。它在包裝上通常會寫輕質培養土或是觀葉專用土。它同時呢有了泥炭的保肥性跟椰秈的疏水性，抗板結的效果最好，很適合觀葉植物。最後就是純椰秈土，有時候你買培養土翻過來，它成分的比例會寫100%純椰秈，這個市占的比例大概只有10%而已。椰秈土的培養土就是通常都是已經幫你把鹽分洗過，它不但環保，它又是最便宜的。不過呢，你就是要自己再混一些顆粒土或是一些其他的介質
來增加它的酸度，調整到你需要的酸鹼比例。這個純椰鮮就非常適合多肉玩家，多肉玩家就比較喜歡自己混土，你就可以買椰鮮跟一些多肉顆粒土来混。再補充說一個，大家常常会問我那個育苗的配土要怎麼用，從種子孵到小苗到長大，這個土到底要用哪一種土？不過後來我自己是換椰鮮土，因為我記得我有一次去問那個老闆，這個育苗專用土跟泥炭土在育苗上來說它的差異是在哪裡？老闆他跟我說，因為你那個種子在孵下去的時候，它通常種子本身會有一些子葉跟它的養分，它其實在發芽的過程是靠這個子葉跟它本身的養分去發的，而不是土壤裡面的成分。到它發芽，這個子葉被吸收掉之後，如果是生長季的話，通常都已經是半年之後，在育苗的時候，它的土是需要一直保持濕度的。如果你的育苗過程它的是開蓋的狀態的話，這個土有可能就會在半年之內就板結掉。所以通常我自己在敷仙人掌的話，會加一些顆粒土，或是到後來我直接都用椰鮮土。椰鮮土呢，它比較不容易板結，子葉都被吸收掉，土裡面沒有養分的时候呢，這時候就直接再加一些肥料，或是加一些植物的營養劑，之後甚至直接把這個土換土也可以。所以我個人是覺得你用泥炭土不是必要，对於用來育苗的話，其實差別只是在你等它的子葉被吸收之後，你要再加一些肥料進去而已。對於苗類來說，它是需要經常保濕的話，就不太適合用板結的泥炭土繼續種下去。這一集主要是來說泥炭土已經快沒了，對地球來說也是非常傷的，我們可以用椰鮮土來取代。那如果說你像我一樣種了非常多的植物，有時候在換盆啊，有時候在出清之後，或是這個土或是這個植物爛掉，也剩下這個空盆空土的時候，這些廢土怎麼辦呢？其實呢，你在種植物種到最後，你會發現用量最大，花的錢最多其實就是土。现在教大家这個土要怎麼重複使用。第一個步驟就是把這個土篩出來，土裡面會有一些你可能混了大顆粒，可能混了發泡煉石，還有這個植物可能之前是爛掉死掉的話，那它的根系可能就留在裡面啊，它的根系也可能長蟲了，長介殼什麼的，反正你就是要把這些雜質都篩出來，篩出來剩下碎碎的這個土之後呢，把它放到黑色的大塑膠袋裡面包起來，裡面噴一點水，然後把它放在大太陽底下曬個1個禮拜，讓它在這個大太陽底下重複循環的消毒。這個消毒的過程，同時也可以把裡面的一些蟲卵啊、一些細菌把它都殺死，恢復透氣的結構。就是說，不要讓它只有純土嘛，你就可以混入一些椰鮮、椰塊或是一些顆粒土，混入大概20到30%。最後呢，你可以加入一些肥分，例如你去買那個蚯蚓糞土，10%到20%的比例就夠。市面上好像會有一些什麼抑菌什麼東西的，你也可以加進去。這些混進去的土就會成為一包中性偏酸的土哦。如果你是種仙人掌的話，你就記得自己還要再混一些顆粒啊，或是那個竹炭。現在市面上泥炭土使用率還是非常的高，即使你買培養土回來，也是有70%、80%都是有泥炭土的成分居多。但是在以後呢，因為泥炭土的開採越來越少了，它的價格也有可能會升高，它的取得度會越來越難。你可以從現在開始養成習慣，直接改用椰鮮土或是散用回收土，再把它再利用的功能。当然我這邊說的只是皮毛，我相信有很多的網友都比我還專精。歡迎大家在底下留言告訴我你的土是怎麼用的，還有一些關於土的知識哦，我覺得很讚的，我會幫你置頂。就這樣啦，拜拜。